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疲惫的平民百姓。好，现在为大家示范的是8-2-2的那个清净的空气。好，好，首先第一关生命变异啊，那不是被贬，那也不是更新，就是被贬。就是生命变异，所以你才会变这个这样的一个血量。那我们就很简单的，赶快把血补回来，补回来就好了。非常漂亮，是完全没有补到血哈，还蛮危险的哈。把血补到满一点哦，就比较安全。哦，下一关他不要把你幸福石转换掉哦，所以我们在这边先做一个补血的动作。哇，CD还蛮长的，可以主机哦。关卡基本上目前我都是用这队在打，哦，不忘不利啊，哦，所向披靡，哦，目前为止。魔力召唤先开了哈。直接把他送走了哈。第二关，他是把心转光了，所以我们不能在这边跟他耗太久。那就是等他转光的时候，我们再一波哈，一波把他送去啊上山头，好不好？非常方便的，就是不用开机就有人会帮你转的意思就对了。好，再来是按属性的克制哈，还有光哈，基本上另外就是光哈，所以我们的队伍是属于整批全部都被锁技哈。所以要运用上一波的这个露娜保留下来的技能哦，做一个争取攻击的动作。好，争取到一点点。好，漂亮，干掉一只就好处理了。轻而易举，易如反掌，大胜无敌，大胜奥比，强如八风，在大胜面前也视若无物啊，知道吗？不知道，因为你不知道，我才告诉你，对吧？你知道，我就告诉你就没有用啊，是不是？因为我们现在只剩一只啊。一直按的啦，所以被打也就还好，没什么感觉。
关，这个是幸福是锁定50%哈。哦，不是，如果没有消除的话，它会回血哦。但是下一关是100%固定扣血，所以我们就是尽量，好不好？尽量。好。我看可不可以一波把它带走，试试看。看起来是带不走啊，那就是加油了哈，加油！对，当然，如果你觉得有危险，就帮他回个血吧，50%血量还好。这时候就逼不得已了，一定要帮他回。但是我们如果开毛汤记下去，他还是没办法回。哦，就是看你的判断。但是这个神魔共鸣还没出来，所以我决定让他回血。我怕不想把他锤死。漂亮的帮他补满，对，漂亮的。哦，当然就是帮他储技，好了，帮他回血就是帮自己储技。基本上这个攻击属于无效化的哦。是不好笑的笑话，笑话。很漂亮的都一颗哦，基本上咱们现在是属于有点被耍弄的一个状态哦。那么天空是没有掉下所谓的什么新故事这样，哦有出现了，出现了。自己叠一下猪好了，哎、欸，好，我觉得先叠猪吧，我这样击杀起来会比较简单一点。下一关100%的这个不是开玩笑的哦。试试看看可不可以想办法把他一波带走。就这样，好，试着一波带走啊，来一波，带走啊，带走啊，你带走他就补满了，这样讲比较快。哦，为了避免杀不死，我们再加个龙科。
78漂亮哦，下一关固定扣血100%我们就不用怕了哦，因为它有300多万的血量哦，这个我们展开这个天铁的战场下去，大圣开下去，麻将机不用开了，因为那个珠子已经够了。妲己基本上会避免我会死掉，我还是开一下好了。基本上是可以不用开了，只是说我们已经打到这边了哦。啊，就是各位就先等我一下，我上个厕所哈，就放着哈。非常顺利的，我们来到了下一关了哈。这个是问号猪28哈，28，哦，防御力就是还不错，哦，就轻轻一摸它就死掉的意思，所以要轻轻的一摸，不要乱摸，你要摸对地方哦，哦，轻轻的摸它就再见了，哦，因为我大声破防已经刚开过了。顺利就来到尾王，哦，风化腐蚀，哦，摸到3000块，哦，摸到3000块会罚钱的，所以不要乱摸。哦，一 combo， 对，这是平民百姓的风格，就是 combo 数不用很多，但是我们就可以通关哦，很奇怪哦。所以百姓可以过的关卡，基本上大概90%的观众是都可以过关，是没有问题啊。好 ，OK，哦，但是一样，尽量保持满血的档位啊，他的攻击是9000多打下去1000多，虽然说不怎么痛，但是我们还是秉持着这个就是尽量满血的状态去跟他玩，因为难保你又不能撞到那颗什么丸的，有没有螺旋丸，哦，妲己还要一波哦，我决定自己开机就直接一波把他送走了。虽然看起来有点莽撞哦，不过因为你 CD 短，你可以直接 CD 短就直接给他处理掉。哦，没关系，有原一击，好原一击，哦，再一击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差一丢丢，哦，差一丢丢，哦，差一丢丢，我们就直接开毛鸡鸡哦。来吧 ，K， 哦，好，这是我们的这个8-2-2，哦，8-2-2，哦。以上8-2-2的关卡示范到这边，谢谢大家的观赏，拜拜。